我父前妻出狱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带人满世界找我。这天我下班刚到地下车库，就看到这个浑身名牌的女人。我刚想转身就走，柳如烟尖叫着跑了过来：“陈峰，你听我解释。”柳如烟伸手想碰我，却被我一把推开。解释？我冷笑：4年前你让人把我关进地下室的时候，怎么不听我解释？她的手僵在半空，精致的妆容也掩饰不住脸上的慌乱。没等她开口，我一巴掌重重地抽在她脸上，啪！清脆的耳光在车库里回荡。柳如烟被打得踉跄，撞在她那辆限量版法拉利上。作为前特种兵，我这一巴掌只用了3分力，要不是看在曾经夫妻一场的份上，就凭她今天赶来找我，我能让她直接躺下。几个保镖立即冲上前，却被柳如烟抬手制止，都退下。她捂着脸，声音颤抖：“他是我丈夫，前夫。”我纠正她的话：“你不是早就把我当成禽兽，说我猪狗不如吗？4年了，从我被关进那个暗无天日的地下室，到现在重获自由，整整4年过去，谁能想到堂堂柳氏安保集团的千金会嫁给自己的贴身保镖？更没人想到，这个曾经用命护她的男人会被她亲手打入地狱。我是来提醒你的。”柳如烟擦了擦嘴角的血迹：“你相亲的那个女人，我查过了，她结过3次婚，根本配不上你。”我忍不住仰天大笑：“你也配跟我谈配不配？当年要不是我用命帮你挡那颗子弹，你现在坟头的草都老高了。”我知道错了，她的声音带着哭腔：“知道错了。”我蹲下身，逼视着她的眼睛：“你让萧云那个人扎回来，处处针对我也就算了，他污蔑我猥亵他表妹，你连监控都不看一眼就把我关起来，商场根本没有什么包房。柳如烟，你连这么简单的事实都不肯查证。”提起这事，我胸口就一阵绞痛。那是我们的结婚4周年纪念日，我本想给他一个惊喜，却等来了他和萧云设计的这场局。那块被萧云当作罪证的手表，分明是他表妹缠着要借去玩的。这么简单的陷阱，却让我在地下室蹲了整整3年。陈峰，滚！我站起身，不再看他，你配不上我为你流的血，也配不上我为你付出的真心。看着他狼狈离去的背影，我攥紧了拳头。曾经我以为只要用真心就能跨越阶级的鸿沟，可到头来，在他眼里，我始终是那个可以随意抛弃的保安。离开地下车库，我开车回到了出租屋，这是我获得自由后租的地方。虽然简陋，但比地下室强太多。墙上挂着我的特种兵照片，那时的我眼神坚毅，充满希望。倒了杯酒，我望着窗外的夜色发呆。今天和柳如烟的对峙，让那些被我刻意压制的记忆又翻涌上来。叮铃铃，手机响起，是个陌生号码。陈队长，是倩倩怯生生的声音。对不起，我沉默片刻。你现在道歉，是因为萧云进去了？不是的，他带着哭腔。我一直想告诉你真相，但是萧云威胁我说要害我妈妈丢掉工作。我冷笑，所以你就配合他，陷害一个无辜的人。电话那头传来抽泣声，我知道错了。那天在商场，明明是我缠着要借你的表，萧云说只是个恶作剧，没想到会。够了，我打断他，你还小，这事不怪你。挂掉电话，我又给自己倒了杯酒。其实我早就查清楚了，萧云不仅设计陷害我，还打算通过这件事彻底控制柳氏集团。他利用倩倩，就是因为知道柳如烟最在意名声。可柳如烟，想起这个名字，我心里还是会隐隐作痛。7年的感情，换来的却是他毫不犹豫的背叛。记得我们刚认识那会，她还是个被人追杀的千金小姐，而我只是一个普通保镖。那颗子弹打进身体的时候，我以为用生命换来的爱情会天长地久，可我错了。在他眼里，我永远都是那个低人一等的保镖。放下酒杯，我走到窗前，夜色中，柳氏集团的大楼灯火通明。4年前的今天，我也是这样站在他的办公室里，准备给他一个惊喜。谁知道，等来的却是一场精心设计的陷阱。那块手表现在还躺在我的抽屉里，它见证了一切的开始，也该见证一切的结束。滴，手机短信响起，是柳如烟发来的：“我在你楼下，我们能谈谈吗？”我看了眼窗外，他的法拉利停在路边，车里的人影显得那么孤单，没什么好谈的。我回复完，拉上了窗帘，往事如潮，一幕幕在眼前闪过。而最清晰的，还是那个结婚4周年的早晨。夜色渐深，我独自坐在出租屋的阳台上，手里的烟一根接一根，思绪逐渐回到结婚4周年纪念日那天。我记得很清楚，那天我提前订好了餐厅，想给柳如烟一个惊喜。保安队长的工资不算高，但我还是买了一条他喜欢的项链。谁知道这份礼物最后连送出去的机会都没有。陈队长，刘总在办公室等你。他的秘书叫住我，说是有要解释。推开办公室的门，柳如烟正坐在真皮沙发上，脸色阴沉。萧云倚在他办公桌边，嘴角挂着若有若无的笑。等等吧，还有个重要的人要来。他头也不抬，我心里暗叹，这位千金小姐的少爷脾气，结婚4年也改不了。不过想到口袋里的项链，我还是耐心等着。10分钟后，一个穿着校服的小女孩走了进来。倩倩，别怕。萧云上前搂住女孩的肩膀，有哥哥在。我皱眉看着这一幕。自从这位投资人回国后，公司里就传出他要和柳如烟联姻的消息，但我没想到他会用这么卑劣的手段。陈峰，萧云突然转向我，声音哽咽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对倩倩？就因为嫉妒我和如烟的感情？什么？我一头雾水，还装傻。他掏出一块手表，这不是你的表吗？就是在商场包房里，倩倩拼命挣扎时扯下来的。我愣住了，这块表确实是我的。前天这个叫倩倩的女孩缠着要借去玩，啪！没等我解释，柳如烟的巴掌已经扇了过来。畜生！他眼中喷火，你居然敢碰一个孩子！老婆，你听我解释！闭嘴！他厉声打断我。保安，把这个人渣给我抓起来！办公室门被撞开，早就等候在外的保安蜂拥而入。我看着柳如烟，突然明白了什么。这个我用命换来的女人，从来就没有真正相信过我。在她眼里，我永远都是那个低人一等的保镖。保安们蜂拥而上，但他们忘了我的身份。作为前特种兵，对付这些人还不在话下。我一个侧身就躲开了最前面那个保安的擒拿。可我没继续动手，因为柳如烟的下一句话彻底击碎了我的心，把她关到地下室，我要她生不如死。萧云适时开口，脸上带着虚伪的怜悯：如烟，要不要报警？这种事情不行。柳如烟咬牙切齿，眼中闪着寒光。这种事传出去会毁了柳家的声誉。你说的对，让她在地下室忏悔。倩倩
倩躲在萧云身后，眼神闪烁。我想做最后的辩解，然而后脑一热，好像被什么东西抡在上面，然后眼前一黑，就什么也不知道了。再次醒来时，我已经被锁进了那个暗无天日的地方。铁门紧闭的瞬间，我才发现这里是专门改造过的。潮湿的墙上钉着铁链，角落里只有一张简陋的床和一个马桶，空气中弥漫着霉味，让人作呕。第一个月，我还天真的以为柳如烟会来看我，会给我一个解释的机会。毕竟我们相爱7年，我为她挡过子弹，陪她度过最艰难的日子。可是等来的只有看守们的拳脚。第2个月，看守们的手段越发狠毒，他们说是萧总的命令，要好好招待我这个人渣，每次送饭都要顺带给我几脚。我开始明白，这就是一个精心设计的局。萧云不仅要得到柳如烟，还要把我彻底毁掉。第3个月，我听见楼上传来喜庆的音乐，醉醺醺的看守告诉我，萧云成了公司副总，正在和柳如烟筹备婚礼。你也是个可怜虫。那个看守喝得舌头打结，为了他挡子弹，结果落得这个下场。我躺在潮湿的床上，回想起那颗子弹打进身体的感觉，那时的疼远比不上现在心里的痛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我开始用送来的餐盘计算时间，在墙上刻下一道道痕迹，每一个餐盘都像一记耳光，提醒我曾经的天真。1年，我的头发长得快遮住眼睛，胡子拉碴，看守们说我像条野狗。2年，我听说萧云已经完全掌控了公司，而柳如烟沉浸在甜蜜的恋爱中。2年半，倩倩来过一次，站在门口看我，她欲言又止，最后被萧云拉走。我从她眼中看到了愧疚，但已经无所谓了。直到第3年，那个改变一切的声音从楼上传来，对不起，这里没有包房，我们商场从来就没有设置过包房，这是我们商场的设计图，从开业到现在布局都没变过。是商场保安主管的声音，原来是有人来调查当年的事。紧接着就是一阵慌乱，萧云在楼上大发雷霆，给我封锁消息，别让任何人知道，查出是谁在调查这件事，给我处理掉。我躺在黑暗中笑了，老天终于开眼，给了我一个真相大白的机会。3天后，地下室的铁门被打开，刺眼的光线中，我看见了柳如烟惨白的脸，她穿着一身名贵套装，却显得那么狼狈。陈峰，她的声音在发抖，对不起。我直视着她的眼睛，目光像刀子一样锋利。现在知道道歉了，晚了。你说晚了是什么意思？柳如烟咬着嘴唇，我已经查清楚了，是萧云在骗我。我冷笑着打断她，查清楚？你现在知道查了？当初随便一查就能发现的事实，你偏要等3年。你什么你？我猛地站起来，3年的屈辱让我再也控制不住情绪。柳如烟，你是不是觉得你一句道歉我就该原谅你，就该感谢你大发慈悲放我出来？她后退了一步，眼中闪过一丝惊慌，大概是没想到被关了3年的我还能有这么大的气势。陈峰，我知道错了。她声音哽咽，我已经和萧云分手了。倩倩也承认了是她指使她撒谎。我冷冷地看着她，所以呢，你想复合？柳如烟眼中闪过一丝希望，你还愿意给我机会吗？我仰天大笑，笑声在地下室回荡。机会？你配吗？转身从床底摸出一个 U 盘，这是我在被关的第2年，一个良心发现的看守偷偷给我的，里面记录着萧云和倩倩的对话，要不要听听？你的白马王子是怎么设计这一切的？点开录音，萧云得意的声音响起，倩倩做得好，只要你配合我，等我当上总裁，一定不会亏待你。可是这样骗如烟姐不好吧？而且陈队长对我很好。傻丫头，你不懂，如烟是我的，我不能让一个臭保镖玷污她。柳如烟脸色惨白，这些录音你为什么不早说？说。我冷笑，你会信吗？就像当初我说没碰过倩倩，你信了吗？她瘫坐在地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别说对不起。我居高临下的看着她，你根本不懂什么是对不起，你只是恨自己被骗，恨自己看错了人，而不是真的后悔伤害了我。不是的，她抓住我的裤腿，我是真的后悔了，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我甩开她的手，柳如烟，你知道这3年我是怎么过的吗？每天被当成人渣，被当成畜生，你的那些保镖把我当成出气筒，而你在做什么？听说你和萧云甜甜蜜蜜，还准备结婚。从地下室出来的第1天，我没有立刻离开，倚在走廊的墙上，我听见办公室里传来激烈的争吵。你这个骗子！是柳如烟歇斯底里的声音。3年，整整3年，你居然骗了我3年！如烟，你听我解释。萧云的声音带着慌乱。解释什么？解释你怎么设计陷害陈峰，还是解释你怎么利用一个小女孩？我这么做都是为了你。那个穷保镖配得上你吗？啪！一记清脆的耳光，我转身离开。这出好戏不需要我观看。3年前，同样的办公室，同样的耳光，只是角色兑换了。保安部的兄弟们看见我，都露出愧疚的神色。曾经的顶头上司被关了3年，他们却无能为力。陈队，对不起。老张红着眼圈，我拍拍他的肩，不怪你们。走出公司大门，阳光刺得我睁不开眼。3年的黑暗生活让我几乎忘了阳光的温度。陈峰，身后传来急促的脚步声，是刘老爷子。这个曾经趾高气昂的老人，此刻却显得那么苍老。老爷子，我微微点头。孩子，是我们错了。他声音哽咽。公司的事不必了。我打断他，我只想安静的生活。那怎么行？老爷子急了。萧云那个畜生，差点害得我们家破人亡。现在公司需要你。我转身看着他，需要我？3年前您怎么不需要我？老爷子语塞。您放心，我不会追究这3年的责任，就当是还了当初救柳如烟的恩情。走出没几步，又听见老爷子喊，那丫头是真的后悔了。她这1个月够了，我头也不回。有些错误不是后悔就能弥补的。回到家，发现门口站着个意想不到的人，倩倩，陈叔叔。他怯生生地看着我，手里攥着那块引发一切的手表。进来说吧。屋里，倩倩哭着说出了真相。原来萧云威胁她，如果不配合就让她妈妈丢掉工作。她妈妈是单亲妈妈，工作对他们来说太重要了。对不起，我是个懦夫。我给她倒了杯水。你还小，这不是你的错。可是我害了你那么久，记住这次教训。我说以后遇到这种事，要敢于说出真相。送走倩倩，我躺在床上看着天花板发呆，手机不断震动，全是柳如烟的未接来电和短信。我们谈谈好吗？给我一次解释的机会。陈峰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全都删除，然后拨通了一个号码。老李，还记得我吗？对，我是陈峰。公司还缺人吗？我想重
重新开始。1个月后，陈总，楼下又有人送花来了。助理小王一脸为难。我抬头看了眼办公室门口堆积如山的玫瑰，冷笑一声，扔了。自从我拿着录音证据把肖云送进监狱，柳氏集团就陷入了动荡。老爷子找到我，主动提出让我接手公司。你比那个姓肖的强多了。老爷子叹气，是我们有眼无珠。我本想拒绝，但想到那些还在地下室受苦的人，我接受了。至少我能确保不会再有人遭受我经历过的痛苦。陈总，柳小姐又来了。小王话音未落，柳如烟就推门而入。她比1个月前憔悴了许多，精心打扮的妆容也掩饰不住眼中的疲惫。陈峰，我们谈谈好吗？我头也不抬的牵着文件，没什么好谈的，我已经把所有股份都转给你了。他声音发颤，公司完全由你做主，我只想什么？我打断他，想我感动，想我原谅你。柳如烟咬着嘴唇，我知道错了。这1个月我每天都在反省，以前是我太自以为是，太相信肖云，所以呢，我终于抬头。你觉得道个歉，送花，我就该既往不咎？不是的，他急切的解释，我是真的明白了自己的错误。这1个月，我每天都去那个地下室，体会你的感受。我冷笑，体会？你以为在那里待几个小时就能明白我的痛苦？你根本不懂。柳如烟，你永远都只是在自我感动，觉得自己很勇敢，很有担当。可你想过吗？如果没有那个录音，你现在还在肖云怀里吧？他的脸色瞬间惨白。够了，我站起身，居高临下的看着他。你走吧，就当我们从没认识过。不，他突然扑过来抱住我的腿。